你们就是这样招待老朋友的吗？我就知道你也一定会来这儿的。你这涅槃午休竟然能突破结丹，真是匪夷所思。这话应该我说吧，连你们都突破结丹了，这可多亏了楚悠。靠他的藏宝图，我们把元和海域的遗迹都快翻遍了，机缘拿到手软。你这藏宝图哪儿批发的？让我也寻一寻宝贝。天机不可泄露。楚悠，你应该不是在简单的寻宝吧？老夫道号连山，今日的散修大会由我主持。元婴期修士，此次蓬莱山分别开启东西两边。这是西面路线的地图，你们进去后按着地图上路线去往祭坛，然后合力激活祭坛阵法，这之后你们便可自由在蓬莱山行动。联盟修士和一些妖修会率先进入蓬莱山，等他们进入三日后，你们才可进去。三天，法宝都被搜刮完了吧？我们好不容易赢了擂台赛，获得进山资格，凭什么要我们晚进去？传音恐怕会被元婴修士拦截到。还有谁对安排有什么不满吗？联盟不会好当，让我们这么轻易就去寻宝。我怀疑他说的那个阵法有问题。听说这次擂台赛可来了不少结丹后期高手。没事，打的就是精锐。啊！没想到你这人界的古玩大亨也到这原初之界了。还不是因为苏若雪请我去龙腾基地鉴别暗物质晶石，倒是沈族长有了新欢，忘了旧爱，可怜我那好闺蜜苏若雪了。不准你这么说，哥哥。你不是他对手。既然你也被卷了进来，我一定会想办法带你回人界。无数修士找了万年都没找到从原初之界通往人界的门路，沈大兵王还真是普确信啊。你就不好奇为什么血飞要把擂台赛的消息告诉你？他那么听你的话，不会是你让他说的吧？这次擂台战只是一个幌子，联盟让100名结丹期散修进入蓬莱山，恐怕另有目的，我言尽于此。嚯，还真是热闹啊。感谢各位道友前来参加我无涯岛的擂台赛，这次擂台赛将进行100轮，每轮决出1名，没有人再想要挑战的最强者，此人可获得进入蓬莱山的机会。不过提醒诸位道友，一旦踏上擂台就不论生死。废话不多说，哪两位道友想打第一轮？我赶时间，你们直接上了个最强的吧。终于结丹成功了。哟，结丹起来，再给你定个小目标，5年内突破元婴，怎么样？我再逆天也不能这么快吧？本公子零食太多没地方花，来给我未来的道友挑挑法宝，顺便给你们店施舍点。灵儿怎么跑这儿来了？不过看灵儿她的表情有点古怪。怎么了，灵儿？这修士你认识？抱歉，公子。我认错人了。哎，诸位诸位，让你的女伴告诉我，她是真心想嫁给你，还是受了你的胁迫？我和灵儿情投意合，哪来什么逼迫？我想听她说。我不喜欢刀公子。进去！我的人由不得你打。你真是找死！阳光断剑竟然输了。走吧。道友先别急着走。你想帮他出头？紫阳宫的事与我无关，我只是想告诉道友，不日联盟会举办擂台赛，前100名都能获得进入蓬莱山的名额，以你的实力肯定不成问题。一次拿到火云环和金雷戟2件上品法宝，这波不亏。栽在这涅槃期小子手里，真是奇耻大辱。把他元神放走，后患无穷。
可元神一旦脱离主体，速度会大幅增快，想追上他怕要费些功夫了。本来还担心追不上，你这是自寻死路啊。这是那小子的意识空间，怎么这么奇怪哟、新客人、你是什么玩意儿？给本长老听着，以后这就是老子的地盘了。给你一次重新组织语言的机会。你想干嘛？我可是结丹期修士。给你机会你也不中用啊。道友居然轻松就毁掉了能斩五阶妖兽的禁制，实力惊人啊。那禁制是你们故意启动的吧？那是个简单的测试。不瞒道友，我是元和海域修士联盟副统领风四娘，我这正好有个战士任务，需要道友这样强大的筑基后期修士，报酬是一颗聚灵丹。突破结丹必须的聚灵丹。好，这个任务我接了。在守阵之前，道友今天可有空与小女子相约？小女子好将阵法详情说与你听。抱歉，我没什么兴趣。道友还真是不解风情。沈道友莫怪，四娘是在试探道友心性。走，我先带你去营地休息。哼，生的一副好皮囊，没成想却是个木头人。本还想着道士留你一命，既然你这么不识趣，就乖乖等死。搜寻这片区域内的宝物。人界几代前的智能芯片，造着傀儡的人也是从人界来到原初之界的，把暗物质灵力和科技结合到这种地步，至少也是化神级修士了吧。还有其他东西引动了什么东西吗？黄乃心身，小子，多年的黄乃山，竟在我元和海域现世了！没想到黄乃山的传说是真的。仙山出世，化神有望啊！哈哈哈哈哈！黄来山是我们海妖族的啦！笑话！看来人妖二族的战争又要因着蓬莱山升级了。啊！鸡废了，竟敢偷袭本座！元婴，快逃！玉阳白雷，你很懂吗？身手倒是不错，适合做我的下一个容器。雷光兽，你小子竟然能收服天地灵兽！我就喜欢你这种没见过世面的样子。放肆！小雷光兽，肉身被毁，所剩灵力不多了。这玉阳白雷专克魔焰，这么耗下去不是办法。夺舍后的元婴明明是处在虚弱期，竟然还这么厉害。一旦小雷光兽灵力耗尽，就没有手段能克制他了。小子，我承认你实力不错，你我完全可以合作。谁知道你说的是真是假？
本座乃血炼宗宗主赤血老祖，岂会与你这小辈说假话？你不是十年前就战死在人妖大战中了吗？这剑怎么卖？哎呦，道友好眼光啊！此乌龙剑乃阴属性中品宝剑，能产生阴浊之气，克制五行属性攻击，一口价300万灵晶。这么贵，别被骗了。这东西是不是宝剑还领说？成交。哎呦，我是说，100万灵晶，你这摊子我全都要了。只要灵身和这一摊子加起来，最多也就值个60万灵晶。没问题。那至阳灵身顶多200年份，根本不值那个价。你真是人傻钱多。谁说我花钱就只为了灵身？这不就是一破镜子吗？上面那块玉阳雷晶可是古书上记载的宝贝，光这块晶石就值个100万灵晶了。我读书少，你别骗我。你怎么会有十宝神通？这种神通要不是天生，要不就是元婴后期习得，你明明两者都不满足。这个嘛，原来是这戒指能施宝。既然这戒指这么好用，不如……这是宝贝吗？这个呢？